这里都已经补起来。客人牵了一台魅力来说，他很久没有大保养，大约5、6年，请 Hanson 哥帮他做个大保养。对于我而言，我说你要不要先做个健检？我们先帮你检查安全性的部分，再来讨论保养。因为我希望大家把钱花在刀口上。结果一检查，大家看一下这里，它的电池年限到达，蓄电力不足，这里都已经补起来。看一下这里，皮带龟裂，刹车骨这边已经破掉了，刹车骨里面也有齿沟。更换了这么多耗材，拜托各位一定要注重你的行车安全。为什么？因为有时候怕会有碰撞或什么的问题。如果你有机车安全的部分也想要解决，赶快找 Hanson 哥，我来帮大家做检查。